根据台湾媒体报道，日本男星山下智久被曝新恋情，他曾和石原里美爆出闪婚又分手，恋情受到外界高度好奇，现被拍和21岁混血辣模 Nikki 丹羽仁希到夏威夷旅行。女方因为真人秀打开知名度，两人1月下旬一起出国玩1星期，尽管引人注目，仍和女方在当地的朋友聚餐游玩。据报道，山下智久和 Nikki 通过共同的朋友相识，而且一见如故，非常投契，且对女方相当感兴趣。